它这个螺丝的装法啊，19是朝前的，方向机这个通病了。你看这个尾牙胶都烂成这样了，那又是一台底盘松散的一台12代皇冠了。昨天深夜凌晨12点了，然后接到一个电话，他说有一台车已经开到我们门口了，那所以说我也过来接了这一台车。那么早上呢就试了车啊，发现了底盘有很多东西产生异响了，包括有偏杆胶啊。方向机还有减震、方向柱等等。那其实呢，这台车半年前呢，客户就已经收拾了一遍。他说当时去别的地方收拾，然后拿车就发现有这个异响的情况了，所以一直没有弄。后来找到我，现在的车有些什么异响啊？正常来说，我们常规来说，第一个就是一些老化的胶套、球头啊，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方向机啊，上摆也是容易产生异响。像这台车的一个方向机，像这么多年，如果你没修过的话，正常来说它都会有异响的产生啊。包括方向机的一个胶套啊，里面的一些轴承啊，还有一个方向柱啊，都会有异响。所以说呢，当你全部搞完的时候，你还是有异响的话，那你就要去检查这个方向机，看有没有产生异响了。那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这个上摆了。那上摆呢，正常来说呢，我们原厂呢是不能更换这个球头和胶套的，因为原厂是没有这个胶套跟球头单卖的。所以说，很多朋友就想着去有一些简单而且是实惠的办法，就是去冲压压一下球头跟胶套然后可以继续用。但是呢，我个人认为呢，就这样去做出来的质感，它已经不是皇冠的质感，就是感觉像换了一台车一样。这个怎么说呢？有可能你会觉得便宜，但是时间长来说呢，就肯定是贵的，因为你可能反复这样去换。但原厂的东西呢，装上去之后呢，可以用很多年。那么这台车呢，将以一个什么样的方式去整备呢？以前换过的东西，包括减震、下摆臂大胶啊、球头啊、胶套啊，还有方向机也要修啊，上摆也要换啊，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整备。反正以前可能搞过的，现在全部重新搞一遍。那你说像胶套啊，又或者是球头啊，这些能不能去压，能不能去单独换？那么这个就看你个人了。反正按照我个人观点的话，原厂没有的，你去拖去加上去的话，肯定它跟原厂出来的效果一定是有差别的。那么其实我们这里有2台，那么这一台也是一个情况。那么那里台粤 A 呢，它也是这种。刚刚这2台车呢，其实我也做了一个对比，2台车也是同一种感觉，就是走起来了会硬邦邦，而且呢又感觉拉不住这个底盘，特别是拐弯啊，又或者是走烂路的时候，感觉就没有皇冠那种出来那种舒适性。那所以说这种东西你压胶啊，又或者是一些品牌的胶，它有没有达到原厂这种质感？那么这种的话就不是每个人可以试出来，但是像我这种我天天去试车，对车有点要求的人那不信的话，你们可以去试一试啊。那么正常来说呢，我们整备一套底盘包括所有的球头、胶套、拉杆，还有上摆、下摆、减震，一般加起来的话是6600到16000之间。那么压胶套它的价格去到哪里呢？我也不太清楚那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说一说。我们维修底盘的时候发现，减震的螺丝都是装反了。谁能告诉我这是什么避震？还有这个缓冲胶硬邦邦的，给你们看看原厂的缓冲胶的质感。拆下来的弹簧清洗干净。
后桥的尾牙胶都裂得不像样，我们先拆下来再看看。啊，不是裂开那么简单，石块要掉出来了。我们直接安排个新的基角胶上去。